发动机异响，其实大部分都是皮带轮发出来的。皮带轮有哪些？发电机的轮、张紧器的轮、助力泵的轮、水泵轮，这些轮子的轴承坏了之后，发动机一转动运行的时候，就会噼里咔啦的声音出来。每一台车的状况都不一样啊，甚至我的车，我发现不对劲，录声音出来，你们都感受不到，就是反正不细腻，不好听啊。大概给大家听一下现在的声音。那这期视频呢，就给大家分享更换张紧器的皮带轮。先把张紧器拆出来。第一步，先松皮带啊。这个车啊，离发动机舱空间太小，然后呢，这个轮子啊，螺栓又是内凹的。你看啊，如果不用这种可以戳进去的这种扳手呢，就拆不了啊，拆不了。所以我们搞了一个这种组合的啊，这个是基轮扳手，这个是叫穿心套筒啊，直接给它搞进去，14号的。完了又掉进去了，搬下来，把这个皮带就从侧面这样扒拉出来，空间还是小，好，可以松了。好，卸了皮带之后，第一步需要把助力泵往左侧移。那上面有2颗螺丝需要卸掉，都是14号的套筒，这一颗，然后这下面这个地方1颗啊，把它松了。将助力泵移开之后，就看到张紧器了。张紧器有2颗螺丝固定，这个车啊，1颗在这里，另外1颗在张紧器这个圆的中间，本身在它的主体上面啊。这2颗螺丝我们给它拆下来，12号套筒。好，松了啊。好，这就是张紧器总成。咱们先看一下这个张紧器的轮子啊，其实已经不太稳了，内外可以换啊。那么现在我们把麦克风拿过来收音，听一下它的转动声音，偶尔会那个铃铃铃的话，而且声音也不细腻啊，因为轴承不好了。拆皮带轮之前啊，咱们先给这个后面的螺栓位置啊做个标记，再用工具啊把它给好打反了，哈哈，我有点智障呢。螺丝拿出来，这玩意是这样的啊，用这个东西压着皮带轮啊，这里面是这样的。咱们稍微做一下清理，清理之后把新的装上去。关于这个皮带轮啊，还有一点跟大家啰嗦一下，你看这2个是一样宽的吧？来，大家看啊，是不是一样宽的？那么我上次其实买了一个回来，比原车的窄，比这个也都窄啊，窄0.5公分。也就是说它不是原厂的嘛，上面都有防伪标，它是其他车型原厂的。在系统里面，零件系统里面，爱迪生和奥德赛 RB3、歌速图、巴代雅阁等等车型，应该这个皮带轮都是通用的。所以它发过来的呢，不是爱迪生的原厂配件，是其他车型的原厂配件。包括零件号也是不一样的。那么我拿手里一看，怎么比原车的窄呢？不想要了。对比了一下，跟老奥德赛 RB1是一样的。反正配件商说可以用的，保证我能用。我一想，万一不能用呢，我拆装不费事嘛，所以给它退回去了。在这里就跟大家说一下，如果你们要购买这种皮带轮，一定要注意按照它的原厂 O1号去购买啊。现在我就把新的装上去啊，这个东西安装很简单，直接套上去就行了啊。然后螺丝，接着上电动工具啊。现在鸟枪换炮了，都不用手动的了。来看一下后面的位置刚刚好，就这样了。换上了肯定是要给大家看看效果的。来，大家看能不能晃动，是不是晃不动？晃不动。然后我们听一下声音，旋转的声音啊，同样是麦克风放在这里。大家不要以为我刚刚就的是麦克风放在这里碰出来的声音啊。来，非常安静，一点声音都没有。按照拆卸时的相反顺序给它装回去，过程我就不拍了，一会儿我们直接上车听效果。这是现在的声音，大家听一听啊。你们感觉怎么样？我感觉有点改善，不知道是不是心理上的原因，反正不白折腾。一个是跟大家分享了更换张紧器轮的过程，另外一个呢，旧的拆下来，明显这张紧器的轮呢有杂音啊，新的换上去非常静音，那这也就够了啊。这台车的工况啊，我是非常满意的，非常好。唯二的问题的张紧器和助力泵的声音啊，我觉得已经到达我能接受的程度了啊，我也就不去搞了。这个车没有其他的问题啊。好多车友问我为什么不整备，没什么好整备的。你们车买回来不要动不动就是换底盘胶套一整套啊，油水一整套，没有必要。先开着看，发现问题再换。那这车在人家手里的时候，难道就不能开了？到你手里必须得换了一整套才能开啊？